这老臊子头头抹抹的，自丁是没干啥好事。哦，啊！贱娘们可不算好人呐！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带饭了。吃饭了呀？你去干嘛去了？ 鸡蛋有什么好炫耀的？哎呀！ 这个好喝不？好喝啊！姐妹俩，你干嘛？吃饭呀！打住！没看见我打游戏？回到家，啥事不干，手机就是他的唯一。吃饭！我给你做饭去了。脑子是不是进水了？我干嘛不行？越来越过分了，真是气人！今天必须好好收拾你，让你清楚谁才是家里的主。 能小点声音，吃个饭还不麻利，麻利事。看来今天你是没有口福，我还是对自己好一点吧。吃红烧肉怎么能少了辣酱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妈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。 啊，口水都流了！妈呀，天哪，太浓了，这个味道很上头。你过来吃啊！给你装脸是吧？ 你这个没良心的，既然你不吃，那就不要怪我了。不得不说，吃饺子蘸辣酱那就是香。 先把老婆的筷子藏起来。哎，我筷子呢？我不知道啊，你只给我拿了，你可能没拿了。忘记了。今天终于可以吃饱了，这好吃的都是我的。得亏我给你准备了烧鸡，白瞎了我对你的心。妈，真香！哎呀，嗯。 你把鸡蛋和我的肘子都吃了，我吃啥呀？你不有香蕉吗？啊、
既然你不近人情，那就休怪我无情了。<笑>香蕉脸皮吃，好吃吧？你这个香蕉皮坏得很。平时都是我啃香蕉皮，今天用到自己身上了吧？你吃完了，你在逗你吗？ 这辣椒好吃吧？这辣椒是我专门买回来拌饺子、拌米饭的，可好吃了，拌面条。嗯，不，哎呦我的妈！还别说，这香蕉蘸辣酱口感还真不错。太好吃了！哎呦，你不还有硬菜吗？你吃我干嘛？闭嘴！再来一个，还没完了呢。嗯，哎呦，来一个。 蘸的，我们吃的这个辣酱啊，它是孤德辣特家的这款辣酱。这个辣酱吃起来香而不腻，辣而不燥。它是用大火炒制出来的，还有新鲜的香菇肉粒，放进去一起大火熬制出来的。像平时啊，咱们可以蘸着饺子，拌个面条，拌个米饭，加个馍啥的都可以吃。这个辣酱啊，炒菜的时候还可以当成一个小蘸料，吃起来香而不腻，辣不燥了。主要啊，现在来活动了，蘸着。岁月都可，这不就是大姚了，是不是？ 多少故事留下？你在吃啊？我吃什么呀？你就一天正在三发两饱的，还想吃？想吃？啊！嫂子，看不见就不问了。亲闺女太霸道了，今天可就别怪为娘我偏心了。丈母娘来的可真是时候啊！这什么情况？她不想吃饺子，看见饺子就烦，忍住。闺女说话都不带脸红的，太过分了。 嗯、闺女，你们口子一个倒置饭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个辣酱蘸饺子那是香啊！看我这女婿多懂事，怎么舍得让闺女欺负他？如果媳妇知道我在她眼皮子底下吃烧鸡，那她不得急得跳起来？这也太刺激了！ 不得不说，丈母娘拿来的烧鸡蘸着辣酱吃，那真是太香了。嗯，哎，大家给我拿过来，不动了，赶紧的。今天给自己吃顿好，鸡蛋也不给他了，让他天天欺负我。<笑>再把生菜换过来，你和媳妇儿。我信你个鬼！你这糟老头，嘴坏得很。来了，生菜，生菜给你留着。 我今天吃面，啥生菜我不吃不了，我不吃不了。好吃啊，我就想吃面，生菜有什么好吃的？我给你自己吃。还想拿年饿？媳妇儿可算是聪明一世，鸿鹄一时啊。真香。今天这鸡蛋和几个鸡腿就都是我的了。下午一跳，差点露馅。行了，你把鱼给我。我就说你吧，我不吃。啊，这鸡蛋和几个鸡蛋来稳住媳妇儿，这样就万无一失了。嗯，啊，真香啊！ 哎呦，我拿过来了，让自己去拿。是我的，奶味十足。嗯，越来越过面。笑样的，不然这么只看腻。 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<笑><笑>
Thank you.